Bonjour tout le monde，视频前的同学们，你们好。OK，aujourd'hui，今天呢，我们要讲的是 leçon 14第14课。第14课的题目叫做 à Londres。OK，在伦敦。那么伦敦这个词呢，在法语中它是一个复数的形式哦，叫做 Londres，Londres，很好。OK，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节课呢，我们将会学到什么内容。首先还是语法的部分。语法的部分呢，我们要讲的是两个内容。第一个是动词变位。OK， 动词变位呢，我们还没有讲完，也就是今天会讲一些新的第三组不规则动词的变位。好，继续来。下面呢，第二个我们要给大家总结的是一般疑问句还有特殊疑问句的用法。OK， 好，那我们先从动词变位开始啊，la conjugaison。好，下面呢，我们来看今天的动词变位的部分语法。那么在这节课当中呢，我们在动词变位的部分给大家准备了两个动词。首先是第一个动词叫做 faire。OK，faire 的意思是英语当中的 do， 也就是做的意思。那么实际上这个词我们在之前有涉及过，今天我们把它讲全讲完整。faire， 那么它的变位是 je fais、tu fais、il fait、elle fait、nous faisons。OK， 在此呢，标成黄色部分的音节会发生一点变化，它应该变成叫做 nous faisons， 而不是按照上面的来读。阿一发的不是 a 的音，而是 的音，叫做 nous faisons。nous faisons。OK，vous faites，vous faites。好 ，es 在结尾不发音，然后呢，阿一依然回归到上面的发的是 a 的音 ，vous faites。最后一个 ils font。Elles font， 很好，来跟文文老师再读一遍 ，répétez。faire， faire， je fais，tu fais，il fait，elle fait，nous faisons，vous faites，ils font，elles font， 很好，好，这就是 faire 的变位。现在请大家暂停一下视频，把 faire 的变位呢自己朗读几遍，争取记下来。好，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用 faire 这个词呢来造几个句子。好，首先看这样一句话，叫做 Est-ce que tu fais du sport？OK，Est-ce que 前面这个词呢，它表示的是一般疑问句的一个发语词。我们讲过它，只要加上 est-ce que 就构成了一般疑问句，做一个问句。Est-ce que tu fais du sport？好 ，sport 你应该猜到了，就是运动，对不对？所以连起来这句话就是你做运动吗？好，在此因为 faire 这个词主语是你，所以进行变位，叫做 tu fais。Est-ce que tu fais du sport？Est-ce que tu fais du sport？Très bien。好，注意在此呢，这个 du 实际上是一个，我们可以理解成是一个缩合冠词，也就是 faire de quelque chose。表示从事什么事情，后面呢 sport 是阳性的，叫做 le sport， 所以 de le 缩合成 du 的形式。好，那我们接着往下看 ，Est-ce que tu fais du sport？ 那你要回答的是什么呢？好 ，Oui je fais du sport。是的，我做运动。OK， 上文的 tu fais， 下文的 je fais 已经做好了相应的动词变位了。好，再来看一句话 ，Est-ce que vous faites de la photographie？ 很好。Vous faites 就是您做的意思 ，photographie 是摄影，所以连起来就是您摄影吗？您从事摄影吗？那么在此也是用到了 faire de 表示从事，刚才也讲过了 faire de 从事。好，那么回答叫做 Oui je fais de la photographie。Oui je fais de la photographie。是的，我从事摄影的工作，非常好啊，这个叫做。faire， 好，再来回忆一下 faire 的动词变位是什么呢 ？Écoutez bien， 听好，再跟我们老师来说一遍，叫做 je fais、tu fais、il fait、elle fait、nous faisons、vous faites、ils font、elles font。Très bien。OK，那下面呢，我们结束了第一个动词的讲解，叫做 faire。下面我们就来看第二个动词，叫做 voir。OK，voir 它的意思呢，就是看见、看到的意思。OK， 那我们来看一下 voir 这个词呢，它依然是属于第三组不规则变位，它的变位规则是怎样的呢？
好，第一个叫做 je vois, tu vois, il voit, elle voit, nous voyons. très bien. Y 读2遍，在2个元音字母之间读成 voyons. Nous voyons, vous voyez, voyez, il voit, elle voit. 好，再重复一遍 répétez encore une fois. Voir, je vois, tu vois, il voit, elle voit. Nous voyons, vous voyez, il voit, elle voit. très bien， 非常好。好，这词呢叫做 voir， 看见。好，下面我们来看几个例句。第一个句子叫做 Est-ce que tu vois des films？ 说你看电影吗 ？Est-ce que tu vois des films？ Oui， 是的。Je vois souvent des films。说是的，我经常看电影。souvent 就是英语中的 often。OK。那么意思表示经常，叫 Oui, je vois souvent des films。大家可以看到 voir 和这个词相对应前面的主语都已经进行了相应的动词变位。好，我们来看下一句 Est-ce que vous voyez des films？ Vous voyez， 您看。当主语变成您的时候 voir 就要相应的发生动词的变化，叫 Est-ce que vous voyez des films？Non, je ne vois pas de film。 说不，我不看电影。OK， 在此呢 voir 变成了 voir，ne pas de 表示零数量，就是我不看电影，一部都不看的意思啊。Est-ce que tu vois des films？ Oui, je vois souvent des films. Est-ce que vous voyez des films？ Non, je ne vois pas de film. OK， 好，我们刚才呢讲完了2个动词的变位，一个叫做 faire 做，一个叫做 voir 看，2个动词都属于第3组不规则动词变位当中的。好，那下面呢，我们给大家看另外一个词，这个词叫做 commencer。OK，commencer 在法语中的意思是开始。好，那么大家要小心呢，这个词的变位是怎么样来变的呢？好，首先按照我们以前所讲的规则，凡是以 er 结尾的词，它都属于什么呢？它都属于的是第1组规则动词变位。非常好，以 er 结尾的属于第1组规则动词。如果按照规则动词来讲的话呢，我们是去掉 er 之后呢，然后分别加上 es、ons、ez、and。大家应该还是记得的。好，但是大家看一下这个动词的变位是怎么变的啊？第一个 commencer 变成 je commence， 我开始。你会发现遵循规则，去掉 er 后面加上了 对的。tu commences 也是对的。il commence, elle commence， 他开始也是对的。好，我们开始叫做 nous commençons。OK， 它的发音呢依然是 commence 的词根，后面加上了 ons。但是大家会发现，前面这个 c 呢，下面加了一个软音符 ，OK， 它变成了一个带有小尾巴的 c。OK， 大家知道我们经常会说这样一个词叫做 ça va。好 ，ça va 这个词呢，第一个词就是 c 下面加了一个软音符，发嘶的音，它永远都发嘶的音。OK， 那为什么在此会发生词形的变化呢？如果我不加这个小音符，不加软音符，直接是 c 放在 o 的前面。大家知道 C 放在 O 的前面应该读的是 OK， très bien。C 在 O 前应该发科的音，所以你就无法保证这个音读成 commence 跟原型相同。那么只有加下面的尾巴才可能跟原型相同。这就来了法语的特点，就是为了发音的好听、发音的规整，它会牺牲很多词形上的一些变化，很多的语法规则都由此延伸而来。所以在此呢，我们叫做 nous commençons。好，继续 vous commencez 符合规则 ，il commence elle commence。好，来跟我们老师一起读一遍这个词，我们再来感受一下发音。commencer 开始 ，je commence， tu commences， il commence， elle commence， nous commençons， vous commencez， il commence， elle commence。很好，如果你不是写下来的话，你会发现在听觉上是没有任何变化的，只不过写下来是为了保证在此
c 要发嘶的音，跟原型相同，所以后面呢会加一个小尾巴。我们再总结一下，所有在法语当中以 er 结尾的词属于第一组规则动词。如果在 er 的前面多了一个小 c， 也就是以 c 结尾的词，它符合第一组规则动词的变位，但是同时要多一个小小的调整，在 nu 的后面 c 的下面加一个软音符就可以了。OK， 好，下面呢我们来看几个有关 commencer 的例句。好，第一个句子 Est-ce que tu commences ton travail？ 你是不是已经开始了你的工作呢？ Travail 工作，是不是你开始了你的工作 ？OK，Oui， 是的 ，Je commence mon travail。是的，我开始了我的工作。好，下一句 Il commence à parler。OK， 大家会发现 commencer 后面要加动词的时候，中间必须加一个小介词，叫做啊。Il commence à parler。Très bien。Est-ce que tu commences ton travail? Oui, je commence mon travail. Il commence à parler. Très bien. OK， 好，这是关于动词变位的语法内容。